这是1959年中法混血美女弗兰斯纽恩和马龙白兰度在法国巴黎游玩时的照片。纽恩的父亲是来自福建的阮姓船员，他的母亲是一名咖啡馆的女适应生。纽恩后来带着父母移居美国，他自己也去了好莱坞发展。他还有个中国名字叫阮兰斯。